针对拄则早起7:58这站规模7.2的大地震，地震的深度敢若15.5公里，算是浅层的地震。地震的中央伫花莲县南东方25公里的所在，也就是伫咱台湾东部的海域。上大震度是伫花莲是6强。咱来听地震测报中心针对这站地震的说明。各地，包含从中部到北部都有感觉到相当的一个震动。那如果在高楼或是在台北盆地这样的一个区域，感觉到的震动会更大，主要是因为有盆地，还有一些大楼的一个效应。那我们的离岛，其实像马祖、金门都有相对受到相对的震度。那跟各位说明一下，这些的震度大概分布的状况是，花莲这边和平最靠近正央的位置，这边有到6强，那花莲市有叫6弱。那其他像花莲、台中、彰化、桃园、台北、新北这边都有5级的震度，那比较南边的台东、台南，都在4级的震度，那比较北的基隆这边大概有4级的一个震度。这个地震它的成因主要是菲律宾海板块在我们东部这边往北这边隐没下去到欧亚大陆板块以下，所以从浅到深都有可能发生地震。那这个区域其实也是很地震很好发的一个区域，主要是因为2个板块这边碰撞，所以它的能量累积是相当快速的。所以这个地区发生的地震的几率相当高。它2个板块这边直接碰撞挤压，所以它们的能量蓄积相当快。那我们来看一下，跟921来做一个说明比较。921它是发生在陆地上。陆地上是在南投集集那个位置，它的规模是7.3。那我们刚才提到那个规模7.2，其实我们事后还在处理，也许有可能会接近7.3。